看到的是两边的热身，那现在比赛马上就要展开了。这场女子组的四强赛事现在要展开了。这次的反手啊，结果没过。是，那其实这一阵子的日本队的一个羽球的实力哈，已经渐渐在国际上崭露头角哈。那其实这一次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日本的选手啊，进到这个一个四强的赛事里面。这个球广濑绒里子他有一点判断错误哈，其实我们在转播台这样看出去，好像那个风速好像蛮明显，侧风好像蛮明显。对，我们现在离球场还蛮近的。是。之前转播的比赛有时候像是这个新庄体育馆，是就会比较远一点。这次首次在巨蛋里面，其实还蛮新鲜的。对。不过像这种换一个场地啊，是不是选手要适应的地方？对，其实在这个比赛之前，他们针对小巨蛋每个选手都有发表一下他们的感想啊。那其实正面多于负面嘛。对。今天其实在现场也蛮多人的，而且今天跟明天就算是进入到最后八强、四强，还有冠军战，是，所以也蛮多人进来看球的。是。哦呦，又是攻王一涵的防守这个地方。其实王一涵他是属于比较高大的一位选手哈。那通常我们在一个打法跟战术上面，面对这种高大的选手的时候，就会让他在转体上面哈，不断的做转换，重心做转换，会对自己比较有利一点。像昨天的一个戴志颖，他遇到王一涵的时候，他第一局也是用这样，第二局也是用这样的打法，然后，做得非常好哈，所以第二局才会再获胜。但是第三局应该是有点体力下降之后呢，然后所以才被对方控制住。是，那相当可惜哈。没错，救起来喽。对。出界。对。哇，这个球侧风非常的明显哈。原本如果说这个球没有风的话，广濑绒里子是按着边线来走的。所以有一点这种被吹出去的那种感觉。对。风向也是羽球很重要的一个因素了。对。在打球打比赛的时候，尽管在室内啊，还是会有一些的风势。是。不像棒球哈，沿着边线走叫掐破冰。掐破冰。我们羽球如果掐破冰的话，还要得靠风向来帮忙。哦，小教练有在关心我们的棒球哦。现在棒球很热哦，大家都在看。我还是要在界内才行。是是。因为刚这个球被吹到界外去了。目前是3-3的平手。防守的一个突然变线哈，啊，王，我相信王一涵自己也冒了一个冷汗。对。哇，这个如果球进的话，他相信他也是很吃力。应该可能会接不到。是。4-3。好，这次没有过。一个出手的挂网哈，其实王一涵他这一个选手，他成名的非常早，他在18岁就已经拿到世界冠军了哈。那他同期的有一位选手，其实当时是比他更好的，叫王林啊。那王林在2次的十字韧带断裂之后呢，现在已经几乎准备是要退出国家队了，哦，所以说王一涵还在继续征战。那当然，后面的一个年轻的就李雪润啊，就是奥运冠军。
因为羽球这个运动啊，就是移动是要蛮快速的，是，所以是不是在膝盖啊，还有脚步这个地方很容易受伤？对，蛮吃力的。那我们可以从现场看到哈，就是王一涵，你看他背后有一条黑色的很明显的东西，那是他的护腰，护腰，而不是，如果没明显没清楚看的话，好像是那个衣服的边的。但其实他是在里面穿了一个护腰。是。那也曾经跟他们教练聊过了哈，他就说他这个腰伤好像长期就是旧伤，嗯，那也没有说，痊愈过哈。那说真的，他们也真的蛮刻苦的哈，这样全身都是伤的状态之下，还可以打到像好，他特还可以打到世界冠军，包括拿到奥运银牌哈，嗯，真的是不容易。是。哦，这个球结果落在界内。是。在比赛的第一局啊，哦，从这个慢动作来看，没错，哦，硬。广濑荣里子7-4的领先。哇，一个放小球的失误啊，没过。那其实日本这一阵子他们的一个羽球技术水准哈，就都一直不断的进步，然后不断的成长哈。虽然我们国内的一个羽球水准目前也都一直在进步当中，但是其实日本的一个进步的幅度哈，让我们觉得有一点惊讶。对，因为在去年的一个亚青跟世青赛里面哈，日本竟然包办了男女单打的，尤其在世青赛有。竟然包办了单打的男女的冠军，而且女单哦，竟然是包办前三名哈。那可见他们对于这个羽球培训的部分，在基层这一块呢，已经非常的扎实哈。那以我个人的判断呢哈，我就是说，其实中国大陆将来，日本将来一定会威胁到中国大陆，因为他们在青少年这一个部分已经超越了。已经超越了中国大陆哈，那但是这也是值得我们去借鉴的一个地方，好，日本的一个做法，好，值不值得我们来效仿？嗯，好。觉得是界外，界外，对，所以第一时间呢，发现裁判没有喊，然后也就看了一下，是，还在寻求，对，寻求别人的资源呢。哎呦，这球感觉有压到线了。是，其实这个球界内是毫无疑问的了哈，因为这个我们现在羽球的一个新规则里面是，如果主审觉得现审判断错误的话，是可以改判的。主审最大。对。但是这个球是接近主审跟现审哈，我想没有改判应该是蛮正确的。是。哦，现在王一涵呢把分数给追上来喽，本来4-7，现在变9-7的领先呢。球相当快，哇！结果这次是广濑啊，球没有挑过去，对，又发生了失误。其实王一涵现在是用速度在控制对方哈，因为对方的一个个子不高，但是在球场上的跑动能力非常好哈。那王一涵也只有以快制快哦，他才能在主动的时候呢得到一个优势哈。那其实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日本的一个独特的打法，他们有时候就会打一打就利用球场的空间把球打得很高，因为打高的话容易受风向的影响，然后就会造成对方的一个出手的失误，
界外，这次真的又出界。在第一局的比赛啊，目前呢，王一涵呢是取得领先的。欢迎回到2013年亚洲羽球锦标赛的比赛现场。这个球结果也是挑过来出界。对，反倒是拿了第七分之后，这个画面上来自日本的广濑，感觉 tempo 忽然乱掉了。几次的出手啊，不是出界，就是没过。其实王一涵他有一个好处哈，他就是说对，跟对手的一个适应性哈，适应的非常快，而且他的一个对战的方法也变得非常快。像他昨天在跟戴志颖打的时候呢，他处于劣势的时候，他在第三局完，你看，戴志颖的分数不高，所以他已经完全掌控到整个戴志颖的一个打法哈，他也非常的习惯，哦，所以说他这个就是我们台湾球员需要学习的地方。很多次我们都在三局的小比分的里面去输球哈，那也就是说在一个跟对方的一个战略跟策略的一个适应性上面哈的一个。的一个脚步要再加快一点，怎么样在比赛当中马上调整到，是怎么发现对方的可能比如说弱点或是打法，是这羽球比赛的节奏其实也算是 tempo 蛮快的，是我这边没杀死，但是过来说出界的一个近身的压制，然后让广濑龙一子的一个出手受到限制了。第一局的分数慢慢拉开，14-8。哇，这个球好球，好快。对，这个部分就是高个子的一个优势啊！哈，在一个平推抽挡的时候，如果稍微高一点的话，对，就很容易就被对方扣下来。是，哇，又是一个压线球。是。这是跟棒球又一样，失头，失头，被逮到了，对，直接得分了。哇，这机会来了，这次反手打高，是。其实这个球王一涵没有去掌握到球拍面对准球头一个出拍哈，有还是有一点风向了哈。现在我们面对镜头就是，风呢是从右边往左边吹，哦，而且还蛮明显的哈。还有，哎呦，这次是一个重心，对，一个重心没控制好，身体重心没控制好，所以出拍呢有一点那个失误了。我整体来讲啊，这广濑的吊小球，还有一些这种切球滑拍，做的感觉比王一涵来的多了。是。因为他只有这样子的一个打法哈，才能控制到，才能让王一涵的一个弱点来出现。打球本来就是这样，就是用自己的优点哈来控制对方的缺点。好球，这一个就是日本人的特色哈，他们就是故意把球打得很高，然后让你呢对不到球拍的一个出手时间呢。我相信王一涵在打这个球的时候，糟糕，怎么那么高？下来的时候点就不对了。因为事实上呢，日本的女双哈，现在目前也是用这样的打法，所以他们在利用空间的这一个打法，其实运用的非常好。包括他们在伦敦奥运的时候，他们那一组Fuji他们那一组双打哈，也就是用这种拉高球，然后吊前场的一种打法。
那也得到真的很好的效果，所以他们才一路闯进到金牌战。所以日本女子组的选手啊，在这次的亚洲锦标赛其实打得也很不错，因为四强里面有两位是来自日本的，然后另外一边呢还有这个高桥。是。非常的大胆哈，毕竟还是国际型比赛的选手了。王一涵在这个八强的赛事呢，是先输掉第一局了，然后第二局21-18，第三局21-10，总共花了大概一个小时的时间呢，是击败了我国的好手戴资颖。其实如果以风向这样来吹的话，这一边这个右半边的球要出界的话是比较困难一点啊，所以我们观众可以去发现到，就是说右半边的出界为什么比较少，左半边的出界为什么比较多，那个都跟风向是有点关系的。嗯，又是来一个接球，好，出界。对，其实球员在球场上的一个应变能力要相当好哦。他在打这一个球的时候，哎，这边风向出去的会出去，所以不能加速。嗯，而这边是逆风向的时候，就可以稍微加速一点。但在这种球来回在0.几秒之内就要去做这种反应，我觉得球员真的也是不容易。嗯。对，没办法再救。这个球也处理得相当好哈，因为其实如果以这种状况的话，被动的选手、防守选手一定是往两边去做准备的，但是王一涵是突然的往近身去攻击。嗯。哇，界外。这边已经出现很多次了，是，还是受风的影响。对，其实，在广濑龙里子在这个部分呢，这一个方向的落点哦，要稍微出拍的角度要控制一下。好，没过。第一局的比赛最后是由王一涵呢来。抢得非常快，所以王一涵的一个抢网的一个动作做得非常的扎实，那个球炫到广濑龙一在上面都没办法出手。是没有对很准确的去对到球哈，那个广濑龙一直吓一跳。广濑的发球，好，这次又没过了。对。那广濑呢，还是想要用一个很高的那种一个高球的战术哈，但这一次王一涵学乖了，不做大动作的一个扣杀，嗯，很小心的把球小心把它谨慎的打过去而已。这边挑也没有挑过去，是，
所以反倒是王一涵自己发生的输。对。我感觉起来王一涵这气已经打上来了，是在第二局的比赛，感觉还是有压着对手打的一个趋势。自己的一个防守的失误，对，其实他这个发球的战术其实是非常成功的哦，因为你看王一涵在面对这样的一个球路的时候呢，他不敢很用力的去做一个比较威胁性的一种打法出现。嗯，一个多拍的一个来回之后呢，王一涵做一个突然的一个变化哈。那其实王一涵现在的打法，也就是说把对方压制到后场去之后呢，然后再做一个高质量的一个前场的一个放小球。嗯。对，一个界外球。其实王一涵刚刚那个动作是正确的哈，他即便是这个球应该是往界外吹了哈，往界外跑了，但是他还是去做打球的准备，因为他可能也知道这个球搞不好风还是会把球吹回来。吹回来，对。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正确的态度哈，因为我们在球场上都要去做任何最危机的一种准备。广爱他对于这种风向的掌握就没有王一涵来得好啊。那王一涵现在都对于球场左侧这边的一个球路呢，他就不会去特别的加速，但是广爱在这一个部分还是一直加速。这次的斜线是在界内。带到应该是这个广濑的教练了，是。型男一枚。日本其实现在的羽球啊，他们在国内也是一直在塑造他们一些明星球员啊。哇，这个球结果自己没接到啊，觉得没打好，又发生失误了。因为刚这球其实不难接，是很懊恼。决定要跟裁判来换一个球，比赛继续的来进行。你现在看到的是在2013年的亚洲羽球锦标赛的女子组。21-12，在第一局呢是由王一涵抢下，目前在第二局啊也是大幅度的领先，12-3。啊，其实我们刚刚可以看到王一涵的一个反拍哈，其实现在女孩子的一些打法已经渐渐接近男生了。嗯。一个最后一个对，最后一个关头发现说啊，结果是在界内，必须赶快出拍。
其实他的判断错误哈，就让我想到昨天小戴在跟他打的时候，在第二局，他竟然出现了三个判断错误的情形哈，也不是说判断错误啦，就是说，他会在一个边线球在那边做犹豫的时候呢，结果出手就慢了哈，然后就被对方控制。那我在想，如果昨天那三球不这样打的话，或许他今天是我们转播的球员之一。有可能就差那么一点点。对。我们的天灾少女这个戴资颖呢，昨天比较可惜了。是。就第二局就拿下的话，就是直落二了。所以这次我们这个女子组啊，在单打的部分呢，当然最好的成绩就是戴资颖打进八强。对。其实他也相当辛苦啦，因为我昨天有在看他第三局的时候呢，可能也是因为体力下滑，然后有一些动作做不出来，因为他才刚从马来西亚去打一个亚通杯，就是代表亚洲明星队去打一个亚通杯回来而已。那之前呢，就从二月份开始，他就一直在去德国、瑞士、全英，然后接着去打亚通杯，然后这样陆陆续续都其实。真的训练上的情的一个状况是非常少。当然，这也是我们羽球发展的一些目标啊，像是刚这个肖教练有提到的日本的进步是。另外还有，其实像最近这几年，其实都表现蛮稳定的韩国啊、中国大陆，是，这也是我们国内羽球发展的要学习的一些地方。对，尤其从去年的奥运结束之后呢，我们陆陆续续的一些老将啊都退休了哈，那在青少年跟底下这样来接班人选的一个培训呢，其实也是相当重要的。当这球判定出界，是。哇，两边速度相当快。哦，王一涵虽然人高啊，重心高，但是他的速在球场上的。速度是也是相当快的。好球！哇，这个球啊，直接接外了，真的很精彩。其实王一涵他这个球他也急了啊，他急着要往边边送的时候，我相信他在出拍的时候才会觉得哇，糟糕，有风。对，这几球王他已经救得很辛苦了。是。这球如果是在接的话，应该也可能救不到，但是就是急了啦，力量大。对。不过刚这次的交手啊，这一球很精彩。现在是日本的选手广濑荣里子的发球。做一个前场的一个变速出手，然后调动到广濑荣里子的一个跑动。啊，这一个手法的变化做得相当的好。要求换一颗新的球，继续来进行比赛。那当然，这场比赛的赢家就可以挺进在这个冠军赛，便要来进行的冠军决赛。这个球是在硬，是王一涵利用侧锋的一个优势，然后故意不把球啊不打边一点，让风
把球带到边线去，那广濑以为这一个球会接完，会被吹出去。对，嗯，结果球刚好落在边线。其实这个就是球员一个经验跟反应灵敏的一个地方啊。啊，明显力道大了，是控制不住。因为羽毛球很轻呢，所以这个控制真的。就像小教练讲的，你在短短的几秒钟，不到一秒钟的时间，零点几秒要做出反应啊，还要看当时的风势，真的是还蛮困难。对，我打了半天了，都没什么进步。哇，还是哇，还是好球哈。不过熟能生巧。对，我们是这好玩的啦，业余性质。你不用太灰心。现在其实羽毛球也是在这个民众之间还算是蛮流行的一个运动。是，其实去运动中心的这个场地都满的哦。对，大家租场地都租得很开心的。其实现在我们也有一些夜猫族羽球队哈，陆陆续续的出现了，因为他们想说，既然晚上跟下午租不到场地，那我们来打十点以后总可以。总可以。对。好，这场比赛呢？到一段落了，最后在第二局啊，王一涵果真的像肖教练讲的，他在比赛当中啊就可以抓到哦对方啊对手的一个习性呢，在第二局的比数哇落差就还蛮大的，21-6。这场比赛呢，最后在女子组啊第一场的四强赛事是由来自中国的王一涵顺利晋级在女单的冠军战。